战术。战术的基本就是讯息与沟通。两个训练有素的军队对仗的时候，有完整的讯息以及沟通的那一队，绝对是胜利的一方。我这个主打着全民国防之名，行玩生存游戏知识的频道。通讯对于战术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。一个无线电要入手，基本都是要1000多块起跳，更不用说军用规格的无线电，它的价格更是直冲云霄了。如果你本身没有跟车队出游，又或者工作上的需求，对于我们这种伞兵类型的玩家，好像就变得没有那么的需要。欢迎收看 Airsoft 黄标气枪人频道，我是你的生存游戏 Online 新手导览 NPC Wag。在我新手的时候，我真的有考虑把无线电列入我的装备里面，并且通过无线电呢，一个一个打掉对方的画面。曾经有一段时间，我也拥有过无线电，也实现过这样的画面。可是自从枪队解散之后，就没有人这样子跟我间隔了。我跟我老婆放假呢，最长的就是跑去打大型机台。前一阵子流行的龙珠呢，我也缴了不少学费，常常拿了一堆彩票，不知道换什么。直到今年年初，我看到这个军事手表对讲机，就想说，如果我这个测试下来感觉不错的话，好像就可以拿下场使用了。所以决定把存起来3万多点的彩票拿出1/10出来兑换这个奖品。3000多张的彩票换算下来也才台币大概300多左右。其实我也没有抱多大的希望了，没关系，我们还是直接开箱。首先，我们看到包装的部分，整个盒子是铁盒材质，封面放上手表图案，上面斗大的军事手表对讲机，右边的字样是手表的7大功能，侧边的功能是示意图。整个外形让持有者有一个夹娃娃机出货的即视感。打开铁盒，第一个看到塑胶袋当缓冲物，把塑胶袋拿走，最直接看到的是产品的本体，因为是对讲机手表，所以是2路装。我们来介绍一下它的外观，同时也介绍它的功能。取出手表之后，整体外观是以大迷彩涂色的设计，长度约25.6公分，宽度约6.3公分，厚度约3.6公分。摸起来的感觉塑胶感非常的重。表带是黑色的橡胶材质。表带上面这2个小东西，我真的不知道干嘛的，但我记得真的军事手表这个地方是放打火石的。手表的功能可以调整时间，还有调整日期。整个表面的左上方我们可以看得到很明显的突出物，就是第一个功能指南针。这个指南针就跟外面一个10元的玩具功能一样，指向性没有很精确，摇晃一下或拍个2下，它就开始乱转了。而表盖的部分掀开来，上面的亚克力就附有放大镜功能。这个放大镜的材质感觉就跟小时候我们的塑胶尺上的放大镜一样。看到指南针的后面，就看到反光镜的功能。这个反光镜嘛，接下来我们看到侧边有看到 on off 的开关键，现在打开好像是没反应，应该是要把下面电池的塑胶片拿掉才有功能吧。那我们就把塑胶片拿起来吧。打开之后，原来是对讲机的功能。对讲机的功能是这部影片最大的卖点，我们最后再说。再来测试旁边 LED 的功能，这个亮度我觉得好，这个是300块的玩具，我们就不用那么的计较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夜光功能，我在寻找这个夜光功能。到底在哪里呀？没关系，荧光功能也不是我们这次主打的主题。最重要就是压轴的无线电嘛，要看它可以接收多远以及通讯的效果如何。我们接下来就直接测试。奇怪，怎么打不开？怎么打不开？把这关掉。我们打开螺丝来看一下是发生什么状况。OK， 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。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
打开全部通知，按赞以及分享。如果你有任何想要私我的话呢，可以追踪我的 IG 以及 FB，或者是在底下留言也是可以的哦。好，就这样，我是蛙哥，下次见，拜拜。